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后学开始导读前，请各位前贤务必关好麦克风哦。感恩。一遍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神土，贵不天下安宁。神贵不亲安在宁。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授归归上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有三千对合同，婴儿要想要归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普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劳酸一满念无声，老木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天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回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气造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地下神，收服南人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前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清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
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枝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五拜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潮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中，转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平原代宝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路灵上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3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无极兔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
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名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学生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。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。弟子杨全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赖德昌前贤，回向于赖德昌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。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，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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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。学习导读完毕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呢，感恩啊，前贤慈悲哦，很优秀的前贤。大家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。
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感恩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